望通过沟通与交流把不同的街道和人连接在一起，所以我们做了一个连接市集。我们挑选了七家比较有意思的市集摊主，在29号到31号3天会在这边做一个和殊荣一样的形状，一个 S 型的一个摊位，一共七家。然后这是我们邀请到的两家，一家是保利来研习社，一家是 Dance。 我给大家讲一下，是它连接了五角场周围的一些我们挑选过的一些书店，有些书店它已经濒临倒闭了，就希望大家多去看一下在自己大学附近周围的书店，就只多关注一下自己身边的本身就有的东西，然后希望他们去通过我们这个点发散到五角场附近的书店，他们都回归的看一下。